只要输入2个字，文案好到客户自己跑来找你，你知道吗？有些人靠着一句文案，保单直接大爆发，而且超简单，根本不用跪求客户。之前我也以为要拼命打电话，一直丢优惠资料才能拉住客户，但结果呢，换来的只有我再看看4个字。后来我发现一个超划算又省力的方法，黄总监的 AI 课，它简直是行销界的神队友。你只要输入卖什么加卖给谁，自动生成的文案比你文案高手写的还厉害，抓住重点，打中人心，客户看到直接就被吸引，原本冷冷的询问瞬间变成我要买。真的不用再花大钱找文案高手，这招超值又超有效，会用的人业绩翻倍根本不是梦。机会难得，错过就亏了，现在就试试吧。